你记不记得《南华早报》以前登的那个消息？嗯，说欧陆重要的领导人11月会去北京，中欧什么峰会的。啊，那隔天中国外交部不是否认吗？那结果《南华早报》隔天又登说我们有所本，嗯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中国外交部是比较谨慎啊，因为这个东西要配合俄乌战争啊，就是说欧洲你还撑得住吗？你受得了吗？啊，那你去看布拉格都上街头了，70,000人。接下来黄背心又要开始了、啊、你意大利、德国科隆也有2000人示威，那苏格兰、英国有人上街头把他的能源账单烧毁啊之类的，反正欧洲已经开始乱成一团了。对，那俄罗斯普爷啊，就把你北溪一号给封了。北溪一号占致命的一击，占接近25%、嗯，我看你怎么办。那欧洲的能源储备，我认为最多2个月大概就撑不住了啦。所以现在算到11月，是啊，就撑不住了，所以要跑到中国北京来求救了。不，就是欧洲能够影响的最多就是乌克兰嘛，可是乌克兰还是要美国点头嘛，不是吗？那问题是普京这边谁能影响？只有中国嘛，只有中国说了上话嘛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那个时候你会看到一个局面，就是真的是在改变了。不然马克宏为什么会改口？马克宏9月1号突然在他的使节会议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法国在亚太地区没有理由 反中啊。他为什么会讲这句话？因为他发现他的经济撑不住嘛，他还是要跟中国做经济往来嘛。那事实上德国早就是如此了吧，他只是嘴硬嘛，可是他的企业就先跑了嘛。福斯汽车继续在新疆投产、欸、他才不管你、欸哦、那德国汽车工会，因为德国前十大企业有4家是汽车啊，德国汽车工会已经公开讲了，说我们不可能跟中国脱钩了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十一月就会看到欧洲，我认为十一月下旬就开始了。就他们开始要酝酿说，哎，俄乌战争差不多了啦，差不多了啦、啊、他不等美国选举结束吗？不，就是要酝酿这个声音嘛，然后让拜登在十一月八号之后准备要有一些想法要出来了、啊、那十一月你也知道有 G20 嘛，嗯，那 G20 中美高峰会能够成局多少，我看是有限的，可是中日高峰会是必然。岸田一定会去，然后跟习近平会有一个高峰会、啊、那在这个之前搞不好会有一个中韩的高峰会，因为尹锡悦一直想见习近平嘛、啊、那你说都在 G20 发生吗？不一定、G20 之前，不一定，有可能之前，不一定、啊、有可能是尹锡悦去北京、啊、也有可能是这样、啊、那今天你之后是 APEC 11月18号在泰国，所以基本上一个印尼一个泰国嘛，对不对、嗯，那就是十一月就是东南亚月嘛，不是吗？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啊，整个那个图像开始浮现，这个浮现是什么？它的本质是什么？这是一个经济的陆权大国，它从东南亚贯穿俄罗斯、中亚、中东，然后到欧洲，这个历史上是第一次啊，因为历史上海权跟陆权的竞争啊，欧洲有一些国家是。很明显是海权的啦，比如说英国、荷兰、啊、那法国跟西班牙嘛，可是法国就是一半、啊、因为法国就直布罗陀就被英国给挡下来了、啊、所以他的海权始终比不过英国，可是法国好歹也在非洲拿到殖民地，对不对、啊、还有葡萄牙，就这一些嘛。那过去为什么他们当家呢？因为陆权连不起来嘛，至少不是经济嘛，对不对？那因为不是经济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后唱其流嘛，所以他们就主导了全世界啊。比如说我们随便讲波湾好了，美国的航母只要停在波湾外面，他就控制了波湾，那波湾的生意就由他主导，对不对？那他如果停在地中海，就控制了意大利，控制了希腊，所以半岛国家都是投机派啦，简单讲啊，海权陆权都一样，就对海权国家来讲，他怎么主导这个世界？第一个就是他要成为世界的中心岛嘛，美国跟英国都是中心岛啊，对不对？
那日本曾经幻想自己成为中心岛，没成嘛，实力不够啊。那他成为中心岛，然后开始掌握世界的贸易嘛，那他的军舰就出去了嘛，啊，然后畅通海运线嘛，自由航行就出来了，你会发现嘛，啊，都是类似的概念嘛。然后他就开始控制你，就他是先控制半岛，他先控制岛屿了，然后那个重要的地峡啦，啊，不是马六甲啦，啊，之类的，啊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半岛嘛，那半岛就是投机派嘛，你看一路印度就是半岛，韩国也是半岛嘛，对不对？中南半岛，对不对？阿拉伯半岛嘛，西班牙伊比利半岛，对不对？意大利也是个半岛，半岛是什么？就是跟着陆海权谁赢了，就跟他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谁是老大，我就跟他。所以真正的关键国欧洲是谁？是德国跟东欧。因为德国跟东欧它已经成为一个供应链，一个生产链。所以中国这个力量只要能够把德国拉住了，那我认为陆权国家就赢了啦，就是这样。定陆神针。对对对对对，应该说经济陆权啦，因为历史上真的没出现过。那如果这一局是经济陆权崛起串成一线啦，那海权国家就被晾在外面。你说这孤悬海外的英国现在该怎么办？他危机可大啦，啊，他实际上是很难有角色啦，啊，这个就是这个叫身体已经不行，嘴巴继续吹牛，就是这样啦，啊，就是他对中国事实上不会有任何大的筹码可以对中国干嘛了，他恐怕要先搞定英国的经济了。英国经济现在问题很大，他先自救。事实上，他一上任就有52%的人认为不看好他啊。那他未来要面对很多问题了，比如说，如果目前的状况没有迅速改变，那明年的英国通膨，如果是加上能源跟粮食了，已经有人算会冲到22%。他现在已经破10%了，对，已经破十了。那第一招永远都是那一招，叫减税，因为他根本没招嘛，他对经济财政又不熟。可是这个时候减税啊，我认为他的效果出不来，因为他的假设是这样嘛，就是说消费者有多一点钱在身边，他就会消费，那企业有多一点钱在身边，他就会投资。这个理论恐怕是错的，因为这个时候人家是看坏未来。所以搞不好你给他钱，他就把它存起来啊。那他第一个是造成财政收入变少，对不对？那我就看你的 NHS 怎么办，你的那个公共投资、你的公共预算都会受到影响。对啊，还有社会福利呢。那还不止这个啊，因为他脱欧嘛，他很多钱还没给，所以他一上任啊，欧盟秘书长就立刻就来追债了，提醒他说 ：“Boris Johnson 答应的事你不要忘了，他要偿付给欧盟的钱。”还有爱尔兰的那个钱也要给啊，然后我讲到 NHS 了啊，那还有一个想搞独立的蠢蠢欲动叫苏格兰，问题可大了，我看未来大英会变成小英了，小英啊，是啊，那这个我这个国家就是他失去把他们拉住的力量啊，你知道吧？因为苏格兰是比较偏欧洲的传统，他不想离开。欧洲那个欧盟嘛，所以你说他独立会成功是吗？这次成功的几率非常高，如果经济搞砸了啦，那这个如果感觉会发生的几率非常高。是啊，那苏格兰就会说我独立之后我要加入欧盟，那这样会过、哦、我跟你讲，所以我是坦白讲，我是很看不好这个国家啦，所以这个国家我通常不讨论的啦。